各位钓友，大家好！等下来个渔具开箱，一起来看看。超低的价格，但是说的是性价比超级高，新手随便玩。现在我们来开箱。脏的嘛，有那个的嘛，脏它高头有那个，是装的什么？填充的气包。这个杆子啊，钓了半年的路亚，好久没来看手竿了。豆沙，这个是钓鱼之家的，还送了一根竿梢。这个没有转环的竿梢，适合拉大鱼。正好老丈人家的鱼塘养了很多草鱼，他的那根溪流竿太软了，然后找一根这个长节的给他用一用。看看，4.5米的，看到没有？4.5米，手八节还是有点好看，这个颜色比较时尚。这个碳布是什么碳布哦？感觉好多小方块在里面。这应该是个3七钓吧？这个杆子你们猜猜多少钱？比河北沧州竿都还要便宜。那个原价是50，然后它这个首发嘛，37，还包邮。最近鱼是不好钓，没法给你们测试效果。哦，这个是带转环的竿梢，看看里面。还有一个这么长的哦。这个杆子呢，它比那种高碳的要重一点啊。并这么便宜，杆壁比较厚，再怎么还是比老丈人的那一条那个溪流竿好，还溪流竿都买成20多，而且还不阻磁，还有防爆帆。开箱就到这里吧，你们说这个杆子送给老丈人要不要得？